预测试服青鸟季新增实践物品和动作展示，就在昨天，测试服开启了新季节一文青鸟季。许久之前早已埋下伏笔，小陈在周年演讲会表示会和5个国外 IP 联动。慕名记爱丽丝光遇自己2大双星剩余就是青鸟联动出版已开册。青鸟是比利时剧作家莫里斯梅特林克的作品，首版1908年，主要讲述了友谊的成长和寻找幸福旅途的童话故事。家人们，我回来了，最近又在赶路回家，多多见谅。来看看本次的重点更新吧。季节新增了实践物品，来商店获取机卡项链，项链整体是银色飞鸟的效果。第一件棕蓝色背带裤，还有弯线点缀。第二件小红帽连衣裙设计非常好看，个人感觉像红蘑菇。衣领和袖子还有花边设计，还搭配白袜小鞋子，这也太可爱了吧。第三件长袍裤子应该就是男主哥哥身穿还原的了。高筒靴是自带的高人，相当有威风气质，堪比礼服，可以去参加演奏了。第四件一双长靴子，2人搭配起来蛮好看。第5件红顶羽毛帽，美味穿戴着的光宝散发出犹如飞鸟一般的美丽从容，这个设计也是相当不错啊，大家喜欢这款帽子吗？第6件是一个大蝴蝶结发饰，哈哈，直接把那款发型的缩小了一点。第7件菱形羽毛发饰，侧脸有点像客服头，但是话筒太酷啦。第8件双羽红耳机，头饰左右对称设计，美感超强的新型耳机，想象听歌的同时又像飞鸟一样展开翱翔的既视感。第9件红羽毛斗篷，可以说是披风到正面衣领两侧还有鸟羽装饰，背型手感还可以的，回能展示，猜下它的获取方式吧。第10件黑色星空斗篷，这款就是别有一番独特魅力了，内衬都是闪亮亮的星光特效，衣领还有月牙，背部也有图形，背型手感超赞。接下来我们跟向导传送至季节全新地图，现在出版测试一系列内容暂未完善全面，仅供参考。看完这个镜头后直接获得季节动作。第1个咳嗽动作还没有添加声音，可自行想象。第2动作是手捂着嘴，表示很惊讶的心情，哈哈，光仔这个眼珠子快要掉下来了都。左顾右盼了一下，是持久性，需要手动取消。第3个是这个季节唯一的站姿了，看起来像闷闷不乐的悲伤心情。普通站姿，双手向下1级做展示，2级坐在地上像埋头哭泣的样子，3级躺在地上悲痛又发烧的样子。最后季节合计有5位先祖，目前暂时是客串归属季代替，后续可能变动。每位先祖展开也没有兑换数，等待后续更新。